懂修炼，贤妻贤妻先懂修炼，那也得要，你先懂修炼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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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先懂修炼。跳出来，你卖电刀是非，含血喷人。啊，斯文不行，半刀接机连杀。跳出来，我是查探真相。我是发现真相的黑暗恐怖，在我察觉异状之时，伊先声夺人，阻止我查探真相，竟借我之手杀害南明公熙，意图将盗窃血案交付伊我，竟牵连千余无辜民众。跳出来，我事有罪，我既大义灭亲，还有何罪可问？天书分量对跳出来毫无作用，竟无殊荣之要。当日你登上明主，跳出来仍有担保。如今苏醒，你要如何对得起军阶的托付，对得起信任你的跳出来？胡言乱语。跳出来，我本一心讨报你，但你为了隐瞒凌霄之罪，不肖嫁祸于我，孰可忍，孰不可忍呀！你口口声声喊我入罪，空口白话，全无证据。那我反问你，你的推测又从何得来？苏杰科技的调查，一名血统的记者，是军阶之首，从天有眼，已在临死之前有所悔悟。将一盏秘密告知菩提尊一波悬空，一随协同所谓情报，该交予一名高层，由高层交予协同领导。一名领导形貌千变万化，形态不同，这样的团队过程看来并不复杂，为何书籍风采不遂？无必要。无必要的意思是别人力抵消这样的团队过程，那又为何温总七人名单？因为我的手上并无这七人名单，因为惊动摇人心，所以温瞒。这七人怎会动摇人心？除非这七人知晓什么秘密？待见方休，人心散离，正当团结一致。如果知晓有恶毒逍遥法外，即家己切去。以为天理不将，现在应该让军阶百姓希望，而非万怒不甘。这七个人，我做暗中查探，难以自圆其说。正因为难以自圆其说，所以我才会暗中调查，再将天理公正。傅分子，明主，你说吧。其实明主早就派我暗中调查这件事情，只是也未有进展。所以，我非是不知，而是暂时隐瞒。事情无进展，跳出来却有进展。调查一岁，协同的高赞真提着，真正协同首领手臂上有三道分章。那是野行修炼用来改变身形的圆骨神殿时不可破灭的分章。